来了，看看首约张飞老夫子三傻皮肤的爆料。今天是和小亮老师联合推出了一个视频，其中包括了这3位的形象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热烈欢迎胡莅临指导工作。首先的第一位是百里守约，他的手中有一个小雪豹，人物呢也是换成了雪豹的耳朵，武器仍旧是枪脖，看着像一把大刀。雪豹元素主要是身上的这个晶莹的小雪豹，还有雪豹的尾巴、雪豹的耳朵。兔孙比雪豹要小好多。说到兔孙的体型，像我们王者荣耀接着是兔孙张飞啊，背后有一个大猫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应该就是咱们变身之后的大兔孙。兔孙形象主要也体现在兽耳以及尾巴上，还有一个模糊的大招剪影，看得出是一个白色的大招。藏狐跟汉卡确实也是冤家对。等等，说到这个，王者荣耀老夫子藏狐皮肤即将上。最后老夫子胡子里有一个藏狐啊，他似乎不是兽耳，戴着一个兽耳帽子，身上有一些藏狐表情包。除了这些之外，今天还爆出了一个宣传海报呀，可以观察到。除了这3位之外，还有一个戴着帽子拿着书的人物在其中，应该就是咱们的张良研究员主题新皮肤了，是通过活动获取的，不知道是不是4月10号开启的这个活动。那么大家最期待哪款皮肤呢？